只需这样轻轻往上一放，你就拥有了一款颜值与实用性并存的无线充保护垫。我们原车的无线充电面板是这样黑色的硬塑料材质，平时手机放上去，遇到一些颠簸路段就会产生磕碰异响。原车这个位置是凹槽的设计，一旦有碎屑掉进去，真的很难清理。如果一不小心有液体洒落上去，还会导致原车的充电面板接触不良。这款无线充的保护垫是环保液态软硅胶的材质，没有异味，怎样揉捏也不会变形。原车1:1开模的尺寸，只需轻轻往上一放，即可和我们的无线充位置完美贴合。表面还贴心的设计了密集的防滑纹路，也不用担心在行车过程中手机会来回移动的问题。出风口也预留好了相应的孔位，不会影响咱们手机充电时的散热问题。防刮耐磨，还能保护原车的充电面板产生刮蹭和划痕。与原车内饰同色的设计，既美观又大气。即使平时用脏了，直接用水冲洗即可。防水的材质，也不用担心液体会洒落的问题。真的是既美观又实用的一个小东西。同款就在视频左下角，需要的车友们给你的问界也安排上吧。